房车旅行生活最奇葩的事儿是什么？就是像我这种在房车里还自己个儿种菜的，墙都不服，就服我自己个儿。像这种不花钱，每天浇点水就能长出一盘菜，既绿色又环保，那简直了！这个菜炒起来一定特别的香。好了，剩下这些留着下回再吃，过一段时间又能长出一盘新菜。打开冰箱，今天奢侈一把，拿上一个大鹅蛋。把这鹅蛋给它敲碎，倒到这个碗里。听说这个鹅蛋是非常有营养的，我也不知道有啥营养，吃了再说吧。起锅烧油，好像我这油壶今天不给力，直接把瓶嘴扔了，直接往里倒，再把这鹅蛋也倒里头，用这大铲子给它喝楞喝楞。完事呢，再把咱们刚才的大蒜苗子给它倒里头。哎呀，瞅着这嚼绿嚼绿的哈，就有食欲，太香了。别说，出锅了，可以搂它了。再来上一碗大米饭，就是这个味儿啊，太香了！我吃着正香呢，就听着外边大哥喊我出去钓鱼，于是乎我赶紧扒拉了两口，鸡打火的打着火，跟着大哥这一溜烟儿，这是拐了一个弯，翻过一个岭，越过一座山，穿过了一片茂密的小树林。终于来到了大哥说的钓鱼的地方，停下车，我打开门一看，我去，闹腾，这地方能钓鱼吗？连个水都没有。别说了，先锁上车，领着我的恶犬开始了地毯式的搜索。还好有一只恶犬，要不然我估计我都在这里能迷失了方向。那大哥跑的也太快了，等我来的时候人也看不见了。好在咱家这恶犬聪明的很，闻着味儿，顺着这一条小道穿过了这一片草棵子，然后看着前面好像是有一个地方能钓鱼。快到河边的时候，我都发现，哎，这好像是谁弄了个网，跟头发丝这么细，然后上边还粘了很多鸟。我凑近一看，这鸟貌似已经死了很长时间了，尸体都已经干巴了。这边还有一只，我鼓足了勇气伸出我的手把它提了过来，一看，我的妈呀，这都已成干儿了。得了，这是谁整的？应该是好几天没来收了，看这上边还有呢，老多了，大体数了数得有五六七八只啊。可惜了了，估计这玩意儿又油炸一下子应该挺香的。得了，别叭叭了，赶紧去看看钓鱼的吧。大哥，这个地儿你是怎么找着的呢？搁那个叫抖音呢，看抖音钓多少了？我没钓呢，这是买的苞米专门喂鱼的啊！哎呀，这鱼成本有点高啊，苞米太贵了。看我钓几个呀？钓的小鱼儿。哎呀，哎，这叫小白票啊！看见大哥跟大嫂钓着鱼，我也心血澎湃了，豁出我这不要脸的精神，人生中第一次钓鱼，我也想尝试一把。结果呢，刚一出山就尴尬了，这鱼食就把我难住了，这东西怎么往上挂呀？这鱼钩小的，我这手都捏不住。研究了半天呢，后来研究明白了，这玩意儿就跟洗澡搓泥似的，你得把这个鱼食给它搓成一个球，完事再压成一个饼，之后再把它粘在这个鱼钩上，哎，就妥了。这不是我已经找着窍门了，三下两下的粘好了一个，哎，再来上一个。别说这玩意儿还挺好玩，还挺有意思哈。其实出来玩不光是看风景，偶尔钓钓鱼其实也是别有一番风味的。不知道今天我能不能钓上鱼来，人生中第一次，但是要敢于尝试。鱼食挂好了，现在呢咱们就把这鱼钩给它撇下去。第一次撇鱼钩，我也不知道是从后边往前甩还是从前往后甩，我就掂量了一下子，也别管它七七五十六还是八八六十四了，往里甩就得了。只听啪一声，好像这鱼丝貌似是掉进去了。于是乎，我就靠边先坐着，静静的等着，等着哪条傻鱼能够上我这个破钩。终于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经过了我漫长的等待，上鱼了！来鱼了，来鱼了，来鱼了！这鱼有点大呀。目测了一下，这鱼得有个十斤八斤的。有了第一次成功钓上来的经验，于是乎不大一会儿我又搞到了第二条。说实在的，我不认识这是什么鱼，但是瞅着长得还挺漂亮的。哎呀妈，这条勾眼珠子上了。那给你，这是今儿的收获。猜猜我一共钓了多少鱼？